蓝正龙与李佳颖等演员于十一号下午出席《粉爱粉爱你》粉丝见面会，蓝正龙更亲自为热情女粉丝上妆。那个私底下不会帮女朋友化妆，因为女朋友通常都很会自己化妆了。新梅姐有夸我说我画得还不错。而关于最近吵不停的 Makio 殴打司机案件，曾经被酒醉的 Makio 攻击过的蓝正龙，则有不同的看法。我觉得最近演艺圈有点怪怪的，进入一个好像草木皆兵的氛围，我个人感到非常的害怕。媒体跟艺人还是要有一个互相尊重的空间。那我觉得人都会犯错，请大家用最宽容的心面对这一切事情，我觉得会比较好一点点。对我来说这件事情不是定案，然后还会再上诉吧，我觉得。吵不停的 Makio 案件，似乎让所有的艺人都得选边站。可能只有像蓝正龙所说的，互相尊重，才能让事件早点落幕。Soul 视频娱乐台北报道。